大家好，我是赫赫妈妈。上一期视频咱们讲到的是两种起针方法，今天呢，咱们接着来讲起针之后怎么绣比较好看。这一小部分呢是我已经绣完的，这个呢是正面效果，这个呢是反面效果。今天呢，咱们就从这个地方来给大家做演示。首先呢，咱们先起针。现在呢，已经起好针。咱们先把第一排绣上半针绣，现在呢，第一排已经完成了，接着咱们绣第二排，从这个线的上面这个针眼穿出来。现在呢，就是说咱们这儿呢，你看，直接从这儿跳到这儿呢，这个地方剩下了一根，剩下的这儿怎么办呢？大家先不要管它，就是说咱们等咱们全部把这儿绣完之后，绣回针的时候再绣这一根。现在呢，咱们先把这一部分绣上半针绣。第二排也已经绣完了。现在呢是这个地方呢比上一排也多出来一格。这种情况呢，咱们可以先把这一格绣上一个全针绣，直接先回这一针。现在呢，这一格呢是已经绣好的，然后这个线呢在这个地方，直接从线的上方这个针眼穿出来之后呢，咱们就直接穿到了第三排。这样绣呢，就是说咱们的线呢会一直保持这个全部都是竖着的方向，这样绣出来呢比较好看。接着咱们绣第三排，也是同样的方法，先把它绣上半针。现在呢，第三排也已经绣完了，接着咱们绣第四排，还是跟下边的方法是一样的，先不要管这一格。如果说咱们直接从这个针眼穿出来呢，我先给大家看一下啊。如果大家就是说不单独留这一格呢，直接从这儿穿出来呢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后面的这根线呢就乱了，就不是竖着的方向了，所以呢，咱们可以先不管它。咱们先呢，先从这个线的上面这一格穿出来，还是留下这一格，等咱们绣回针的时候，我再给大家演示一下应该怎么绣。现在呢，就是咱们要绣的这一小部分呢，都已经绣上了半针绣。接着呢，咱们把这一部分都绣上回针就可以。现在呢，就咱们就绣到了这儿，就是咱们之前绣的时候剩下的这一格。现在呢，这一格怎么绣呢？这一格就会用到咱们之前第一期讲的反针绣，就是这一针呢，第一针是反针，一定要从这个线的上方穿出来之后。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一针呢，咱们其实是绣的就是反针，就是咱们回针的那一针。
接着呢，咱们要从这个线的底下穿出来，要从这个线的下面穿过来。这样绣呢，背面也不会乱，而且呢，正面看起来的线的方向也都全部是一致的。接着咱们从线底下的这个针孔里穿出来，这样呢，咱们就变到了第二排。剩下的呢，咱们就直接把它用同样的方法都绣上回针就可以。现在呢，咱们就绣到了第三排，因为这一格呢，咱们是之前已经绣好的，所以咱们现在不用管它，接着绣回针就可以。现在呢，咱们又是这种情况，就是这之前咱们剩下的一格，现在呢，我再给大家演示一下，就是先绣一个反针，然后从这个线的下面穿出来，绣一针，这样呢就绣好了。接着咱们把最后的这一排绣完就可以。现在呢，就是咱们演示的这一小部分已经绣完了。这个呢是正面的效果，这个是反面效果。这样绣呢，就是比较方便，而且呢绣出来特别好看。你看它这个背面的线呢，全部都是竖着的。然后它这个正面的线的方向呢，也都是一致的。所以说这样绣出来呢，就是特别美观。